前市面上的麝香葡萄主要都仰赖日本进口，不过新义乡丰秋村已经有农民是试种成功。全信父子是经过四年来不断的改良栽种，今年收成的葡萄品质口感已经很接近这日本的水准，让台湾的葡萄产业成功跨出一大步。大颗饱满翠绿色的葡萄不是刚要转色的飓风葡萄，而是市面上一串要价数千元的麝香葡萄，在台湾只能从日本进口才吃得到。但未来在信义乡葡萄农的试种成功之下，产自台湾的麝香葡萄就不再是梦想。知道吗？那看到日本很多样的葡萄，都不一样的葡萄，那我是要尝试这样做，为的是要台湾的消费者能有口福了啊。那我的原则是说，这样做的方式不一定赚钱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都要尝试一些葡萄的那个管理的方法。有一些 YouTube 的一些里面日本的做的一些做的葡萄，很多资讯一定是在影片当中，但是你自己也要去摸索，不是说影片是影片摸索，因为我们的日本跟我们台湾的环境跟天气不一样，那。这个部分的话，我自己也要在这个学习的一些过程当中，一定有失败，但是也要站起来。在葡萄农全信父子的用心研究之下，儿子全一凡靠着年轻愿意创新的想法与做法，希望替丰秋村的葡萄产业来创造新局面。一个想法是想要去创新，不是说要一直做葡萄，做飓风葡萄在。新义乡，因为新义乡做飓风已经很久了，从彰化引进到这边，那已经也是有超过40，应该有四五十年了吧。我的感受是，如果有一块地，我要种新的品种。今年开始，全信父子发现种了四年的麝香葡萄，除了可以结实累累，口感与香气也已经接近稳定。全信父子计划未来将继续广为栽种，相信未来台湾也可以吃到自产而且相对平价的麝香葡萄。记者金双线采访报道。